这么早就起来了？有点渴。好了。是不是我让你睡得不好了？嗯。怎么会？这两天我一直在想，我一搬进来，把你的生活全给打乱了。哎，要不然我到外面找间房子住去。嗯，掉了个纽扣，你嫌房子太小啊？你一个人住刚好，我搬进来，搬进来容不下你了。你弄多大？我年龄比你大，什么都比你大呀，什么都比我大。嗯，好像不是吧？哎，你干嘛？量量你到底有多大？打起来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来告诉你怎么办。是不是有病？怎么可能这么喜欢你？